粉丝刚花7万块买的特斯拉 Model S 啊，还是个批发5D 版本的车子啊，输出700多匹马力啊，这个车一回来就发现个什么问题呢？我稍微急加速，你听后面声音，是吧？很明显有这个金属撞击的声音啊，砰砰砰的啊。这边是这种 P 版的 P85D、P90D， 然后 Model X 的这个 P 版的性能版的车子啊，特别爱出这个问题啊，齿轮的这个撞击声，因为它这个功率实在太高了啊，500多匹的一个马力输出啊，金属会有疲劳啊，特别是你经常暴力驾驶的话，这个齿轮之间的间隙它会变大，就会有我们刚刚说的金属碰撞的声音。那这个车大概率也是这个电机上面的问题啊。我们现在试车的话，只稍微急加速啊，是吧？速度稍微一上来，这边就砰砰砰很大的一个声音啊。但是这个车呢买回来了，车已经到了，没办法，只能自掏腰包去修啊。4S店的话问了一下，只能更换这个电机整车啊。当年100多万的车，你维修觉得还真不便宜啊。这电机的话6万块钱一个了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花个6000块钱把这个电机给它修好啊。啥也别说了，我们上我们新店的把电机拆下来给它修一修。现在当年120万的特斯拉 Model S 啊，这个电机我们就已经修好了。这个电机啊，这个输出根据是非常恐怖的，100根加速3秒的一个车型啊，放到现在的话，这个动力一点也不过时啊。这个后电机呢，之前我们加速的时候是有很明显的金属碰撞的一个声音啊，现在我们修好了啊，油门踩下去，啊。嘎嘎的啊，动力随叫随到。后面用的是一个 L1S 的性能版的一个电机啊，前面用的是一个 L2S 的第2代电机啊，这个组合方式啊，这种电机呢，故障率呢到现在来说还是有点高啊，而且加上这种老 S 老 X 的这种电机能耗普遍都比较高啊，所以说在现在的 Model 3 Model Y 上面已经不采用这样的一个控制方式了。这老款的用的是一个 IGBT 这个控制方式啊，所以说它普遍能耗都在跑100公里差不多要22多点啊。你像现在 Model 3 Model Y 它基本上能控制在10多度电的一个电量能耗降低很多，现在我们就完全修好了，而且是没有一点点的异响。这个电机维修好的话，又给这个粉丝最少省了6万块钱的一个费用啊。我们再试一下这个狂暴模式啊，狂暴加一个电视机升温啊，大概需要几分钟的时间。那我们进行狂暴就行了。在狂暴加的模式下，这个动力输出也是非常的丝滑呀，是非常丝滑，没有一点的这个粘齿。也没有任何的金属撞击或者说这个运转不顺的这个感觉啊。好的，完美搞定啊！给老铁又省了6万块钱，回去准备接车。粉丝刚花7万块买的特斯拉 Model S 啊，还是个批发5D 版本的车子啊，输出700多匹马力啊，这个车一回来就发现个什么问题呢？我稍微急加速，你听后面声音，是吧？
很明显有这个金属撞击的声音，砰砰砰的啊。这边是这种 P 版的 P85D、P90D， 然后 Model X 的这个 P 版的性能版的车子啊，特别爱出这个问题啊，齿轮的这个撞击声，因为它这个功率实在太高了啊，500多匹的一个马力输出啊，金属会有疲劳啊，特别是你经常暴力驾驶的话，这个齿轮之间的间隙它会变大，就会有我们刚刚说的金属碰撞的声音。那这个车大概率也是这个电机上面的问题啊。我们现在试车的话，只稍微急加减速啊，是吧？速度稍微一上来，对面就砰砰砰很大的一个声音啊。但是这个车呢买回来了，车已经到了，没办法，只能自掏腰包去修啊。4S店的话问了一下，只能更换这个电机整车啊。当年100多万的车，你维修觉得还真不便宜啊。这电机的话6万块钱一个了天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花个6000块钱把这个电机给它修好啊。啥也别说了，我们上我们新店的把电机拆下来给它修一修。在当年120万的特斯拉 Model S 啊，这个电机我们就已经修好了。这个电机啊，这个输出根据是非常恐怖的，2根加速3秒的一个车型啊，放到现在的话，这个动力一点也不过时啊。这个后电机呢，之前我们加速的时候是有很明显的金属碰撞的一个声音啊，现在我们修好了啊，油门踩下去，啊。嘎嘎的啊，动力随叫随到。后面用的是一个 L1S 的性能版的一个电机啊，前面用的是一个 L2S 的第2代电机啊，这个组合方式啊，这种电机呢，故障率呢到现在来说还是有点高啊，而且加上这种老 S 老 X 的这种电机能耗普遍都比较高啊，所以说在现在的 Model 3 Model Y 上面已经不会采用这样的一个控制方式了。这老款的用的是一个 IGBT 这个控制方式啊，所以说它普遍能耗都在跑100公里差不多要22多点啊。你像现在 Model 3 Model Y 的话，基本上能控制在10多电的一个电量，能够降低很多。现在我们就完全修好了，而且是没有一点点的异响。这个电机维修好的话，又给这个粉丝最少省了6万块钱的一个费用啊。我们再试一下这个狂暴模式啊，狂暴加一个电视机升温啊，大概需要几分钟的时间。那我们进行狂暴就行了。在狂暴加的模式下，这个动力输出也是非常的丝滑呀，是非常丝滑，没有一点的这个粘齿。也没有任何的金属撞击，或者说这个运转不顺的这个感觉啊。好的，完美搞定啊！给老铁又省了6万块钱，回去准备接车。粉丝刚花7万块买的特斯拉 Model S 啊，还是个 P85D 版本的车子啊，输出700多匹马力啊。这个车一回来就发现个什么问题呢？我稍微急加速，你听后面声音，是吧？
很明显有这个金属撞击的声音，砰砰砰的啊。这边是这种 P 版的 P85D、P90D， 然后 Model X 的这个 P 版的性能版的车子啊，特别爱出这个问题啊，齿轮的这个撞击声，因为它这个功率实在太高了啊，500多匹的一个马力输出啊，金属会有疲劳啊，特别是你经常暴力驾驶的话，这个齿轮之间的间隙它会变大，就会有我们刚刚说的金属碰撞的声音。那这个车呢，大概率也是这个电机上面的问题啊。我们现在试车的话，只稍微急加减速啊，是吧？速度稍微一上来，这边就砰砰砰很大的一个声音啊。但是这个车呢买回来了，车已经到了，没办法，只能自掏腰包去修啊。4S店的话问了一下，只能更换这个电机总成啊。当年100多万的车，你维修觉得还真不便宜啊。这电机的话6万块钱一个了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花个6000块钱把这个电机给它修好啊。啥也别说了，我们上我们新店的把电机拆下来给它修一修。这个当年120万的特斯拉 Model S 啊，这个电机我们就已经修好了。这个电机啊，这个输出根据是非常恐怖的，2根加速3秒的一个车型啊，放到现在的话，这个动力一点也不过时啊。这个后电机呢，之前我们加速的时候是有很明显的金属碰撞的一个声音啊，现在我们修好了啊，油门踩下去，好。嘎嘎的啊，动力随叫随到。后面用的是一个 L1S 的性能版的一个电机啊，前面用的是一个 L2S 的第2代电机啊，这个组合方式啊，这种电机呢，故障率呢到现在来说还是有点高啊，而且加上这种老 S 老 X 的这种电机能耗普遍都比较高啊，所以说在现在的 Model 3 Model Y 上面已经不采用这样的一个控制方式了。这老款的用的是一个 IGBT 这个控制方式啊，所以说它普遍能耗都在跑100公里差不多要22多点啊。你像现在 Model 3 Model Y 的话，基本上能控制在10多度电的一个电量，能耗降低很多。现在我们就完全修好了，而且是没有一点点的异响。这个电机维修好的话，又给这个粉丝最少省了6万块钱的一个费用啊。我们再试一下这个狂暴模式啊，狂暴加一个电视机升温啊，大概需要几分钟的时间。那我们就用狂暴就行了。在狂暴加的模式下，这个动力输出也是非常的丝滑呀，是非常丝滑，没有一点的这个粘齿，也没有任何的金属撞击或者说这个运转不顺的这个感觉啊。好的，完美搞定啊，给老铁又省了6万块钱，回去准备接车。粉丝刚花7万块买的特斯拉 Model S 啊，还是个 P85D 版本的车子啊，输出700多匹马力啊，这个车一回来就发现个什么问题呢？我稍微急加速，你听后面声音，是吧？很明显有这个金属撞击的声音，砰砰砰的啊。
这边是这种 P 版的 P85D、P90D， 然后 Model X 的这个 P 版的性能版的车子啊，特别爱出这个问题啊，齿轮的这个撞击声，因为它这个功率实在太高了啊，500多匹的一个马力输出啊，金属会有疲劳啊，特别是你经常暴力驾驶的话，这个齿轮之间的间隙它会变大，就会有我们刚刚说的金属碰撞的声音。那这个车呢，大概率也是这个电机上面的问题啊。我们现在试车的话，只稍微急加减速啊，是吧？速度稍微一上来，这边就砰砰砰很大的一个声音啊。但是这个车呢买回来了，车已经到了，没办法，只能自掏腰包去修啊。4S店的话问了一下，只能更换这个电机总成啊。当年100多万的车，你维修觉得还真不便宜啊。这电机的话6万块钱一个了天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花个6000块钱把这个电机给它修好啊。啥也别说了，我们上我们新店的把电机拆下来给它修一修。现在当年120万的特斯拉 Model S 啊，这个电机我们就已经修好了。这个电机啊，这个输出根据是非常恐怖的，2根加速3秒的一个车型啊，放到现在的话，这个动力一点也不过时啊。这个后电机呢，之前我们加速的时候是有很明显的金属碰撞的一个声音啊，现在我们修好了啊，油门踩下去，啊。嘎嘎的啊，动力随叫随到。后面用的是一个 L1S 的性能版的一个电机啊，前面用的是一个 L2S 的第2代电机啊，这个组合方式啊，这种电机呢，故障率到现在来说还是有点高啊，而且加上这种老 S 老 X 的这种电机能耗普遍都比较高啊，所以说在现在的 Model 3 Model Y 上面已经不会采用这样的一个控制方式了。这老款的用的是一个 IGBT 这个控制方式啊，所以说它普遍能耗都在跑100公里差不多要22多点啊。你像现在 Model 3 Model Y 的话，基本上能控制在10多电的一个电量，能够降低很多。现在我们就完全修好了，而且是没有一点点的异响。这个电机维修好的话，又给这个粉丝最少省了6万块钱的一个费用啊。我们再试一下这个狂暴模式啊，狂暴加一个电视机升温啊，大概需要几分钟的时间。那我们进行狂暴就行了。在狂暴加的模式下，这个动力输出也是非常的丝滑呀，是非常丝滑，没有一点的这个粘齿。也没有任何的金属撞击，或者说这个运转不顺的这个感觉啊。好的，完美搞定啊！给老铁又省了6万块钱，回去准备接车。